那其实现在看到所有的旅行车的设计啊，就越看越觉得它真的是美型第一啊！而且我们今天现场也来了一款呢，之前在节目中没有出现过，但是呢，你会发现你看到它眼睛为之一亮，那就是 BMW G31 的这个 520D 的旅行车。爱大这款车比你现在开的旅行车要再大，又在新世代，而且配备上又更好。你是不是带着大家一起来看看这款车？冠宇，我觉得制作单位哦，心机真的是非常的重。因为你最近想要换车。也不是我最近想要换车，明明知道我很喜欢旅行车哈，然后你看我的车就在那里，相对很迷你，那相对于这台 BMW 的 G31 520D 的 Touring 来说，它就小了一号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再加上我们前一阵子不是试了 BMW 的五系列吗？哇，它的这个新的一个这个新世代的这个自动驾驶这些技术啦，或者是它的这个所谓的旅程助理这一些啊，我都觉得很心动啊。对，那当然一直以来我都对这个 BMW G31 的这个 520D Touring 啊，我一定要强调 520D Touring， 而且是 Touring， 对，其实相当的有感觉，而且相当的喜欢，尤其是 M 款是不是？是，而且这一台还是 M Sport 款的一个这个车子，你看我的车，你知道我有小小的稍微改装一下，到这个 Edition One 的一个这个前后下巴嘛。那当然，如果你买的是这个 G31 的 520D Touring M Sport 版本，它原厂就已经给你的 M Sport 的一个套件。如果你从车头上面可以看到，哎，你看它的前面的整个前面的 bumper， 它的设计其实是不一样的哦，不会让你觉得说你开的是一部轿车哦，那么的斯文，那么的温文儒雅。那再来，我要提到为什么制作单位，我觉得真的是推坑的那种感觉，因为心机太重。第一个，他知道。我刚刚讲了，我说我里程数长，你知道，那所以520D 柴油的车，这个扭力好不好？非常的好，所以它油耗好不好？又省油，好，比我现在开的汽油的车子的油耗表现来得更好，你知道吗？再加上其实我当时买这个我的这部 C250 的这个旅行车的时候呢，我那时候想说，哎呀，后座的空间对我来讲一点都不重要，因为我载孩子而已嘛。我两个小孩，然后呢放在儿童安全椅上面，所以后座的空间，这管你膝部空间有多少，不介意啊，后座有冷气出风口就可以了。结果最近我发现一个很大的问题哦，大概我儿子是遗传到我啦，越来越长得比较高一点，越来越那他刚刚过完5岁的生日，现在呢他在后面会踢我的椅背。啊，有可能他膝部已经开始顶到了，因为我那个车子后座没不够大，就不像这个 G31 来讲的话，它的后座就非常大。实际上我真的偷偷的把这个儿童安全椅，当时啊、把儿童安全椅搬到了五系列的这个后座上来安装过，然后呢也调整到我的驾驶姿势了，然后我发觉，哎，我儿子应该踢不到我的椅背了，果不其然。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就很心动，就是觉得说，哇，这个车够大。然后曾经就一度很想说要换车、一度很想要换车，但是不过价格上面还算是，因为那个车子现在还折旧还蛮多的。后来我就买了另外一台那个保姆车，就把小孩放到另外一台车上面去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还是要来回来看一下这部 BMW 的 520D 啊。刚刚讲它是 M Sport 的一个这个版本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请冠宜呢来绕来我们车旁边来看一下，你看一下车身的配置上面，它的铝圈也是 M 款的铝圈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上面有 M 的 logo 标记，在车侧叶子板的部分也彰显了它的身份是 M Sport 的一个身份。然后呢 ，BMW 著名的这个 Air Breather 这个套件呢，也在这一台车上。你会发现这台车其实它的这个套件跟它的这个窗框其实是相呼应的，对，包含它的行李架，行李架它的颜色其实是相呼应的，对，让这一台车虽然是黑色的。哦，很高贵的一个气质，但是看起来呢，不会那么死板哦。对，还是相当的这个修长以及这个优雅的一个感觉，尤其是在新哦，我觉得新的这个车子的设计上面，而且它的侧裙其实搭配的我觉得很好哦。是因为 M Sport 的版本呢，它会包含侧裙的部分呢，也会有做一些的修正，对，跟它 Luxury 的一个版本其实就是不一样的一个这个设计。那我必须要讲到，刚刚呢已经告诉大家，哎，这个柴油的动力啦，它有丰沛的一个这个扭力，而且又省油，空间的部分，我个人也已经实测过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要来看一下旅行车最重要的部分，就是在后行李箱的部分。对，其实它的线条设计的是相当的优雅，你看它从屋顶延伸下来到后面挡风玻璃的这一侧的线条，有一个美背的设计哦，有一个斜背的设计，而且它不会看起来那么垂直那么立体，感觉你好像开一个那个
这个比较四四方方的，这算了，我们就不讲那个车子。早期的时候，大家觉得车。对，水电工的车子哈。那当然，你看它的尾翼的两侧，我们发现它还是有一个黑色的这个保风的一个条的一个这个装置，对不对？即便它的车身尺码很大，行李箱的空间很大，但是却无损它整个车身造型一个设计。对，还有一点是我觉得 B&W Touring 旅行车最好的一个这个设计是在什么地方？在它的这个行李箱尾门，其实是有分两种开启的一个模式。这个第一段的这个模式，你看到它是挡后面的挡风玻璃独立的开启，独立的开启。这时候你方便拿取一些小型的一些配备，对，小型的一些东西。那不需要开到整个行李箱盖，对不对？尤其是在狭小的停车空间里面，你没办法开这个后车门。没错，而且如果你是载孩子，你的行李箱可能有很多的玩具，对不对？这时候也不会因为整个行李箱门打开而滚出来。那有一些人呢，会认为说，哎，我开的是旅行车，我旅行车后面的一个行李箱的行李的隐蔽性哦，不是这么的强烈。其实你看到这里有一块这个行李箱私密的隔板，私密的隔板呢。如果我把这个尾门盖起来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我把这个玻璃打开，这个隔板是自动打开的。我把这块玻璃如果再往下盖的话，这个挡板也会自动的关闭，所以它非常的人性化的一个这个设计哈。所以即使是女主人来说也是非常方便呢。没错，没错，对，你不用在那边收纳。所以你看它挡板把这个行李遮起来，对不对？其实你会不会有那个隐私曝光的一个这个感觉？对，你们要是乱七八糟，就直接把它遮起来。那再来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。正常的这个行李箱盖打开的一个这个方式啊，你可以看到很大，它的这个行李箱深度非常的深，对不对？哦，非常的深，宽度也非常的足够，而且你看到没有？它其实在右侧后方还有这个电源的一个这个插孔，有哎，所以出去旅行的时候你也可以支援。对，没错没错。那再来啦，很多人会很好奇，哎，这个行李箱旁边有两个轨道是干什么的？对不对？这个轨道其实它有一些所谓的行李安装固定的套件，我们一昧的想要要求这个行李箱大，可是有的时候你会发觉行李小小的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会滚来滚去，对不对？在开车的时候叮叮咚咚很烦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这个行李箱的套件，它会借由这两个轨道的滑轨固定两只，哦，一个两只行李箱调整的一个套件，那它是会有一些弹簧啊，有一些这个隔网的部分，让你的行李就依照你的物品大小来自己隔间就对了，它可以把你这个行李箱完整的一个行李箱圈做一个隔间的配置，做一个隔间配置，让你的行李可以固定在某一个特定的范围之内，那不会在行驶中滚来滚去。同时我觉得还有一个蛮不错的设计，就是其实它的行李箱底板其实你看它是双开哦，哇，前面里面还有个置物空间耶，它前面可以打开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行李箱隔板还可以收纳到里面来，这是一个很好的设计哦。那不只是只有前面打开，豪华车都一定要这样，它后面也可以打开，还有油压顶杆呢。对，而且它设计是油压顶，因为这个后行李箱比较深度比较长，像我的车子也有这样的一个板子，但是就不是两块的，是整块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设计很贴心。对，然后我的行李箱的这个隔网呢，包覆起来之后，我的行李箱底板其实是打不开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觉，如果说你运用的这个行李箱隔网的套件，把你小项的行李放在里面，对不对？你前面还是具备有可以打开行李箱底板的一个这个功能，我觉得这个是很厉害的地方。而且这个行李箱的空间真的不输 SUV， 我发现。当然啦，你看这个开口真的这么厉害，这么开口这么完整这么大。当然，它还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说，如果你要载很长的行李怎么办？很长的行李怎么办？比如冲浪板啊那些的。大家都知道这个行，以后座椅背可以倾倒，这个车是采用424的一个这个方式来去倾倒。可是呢，你如果要倾倒椅背，你是不是要跑去前面把椅子弄倒再跑回来？其实不用，现在车子的设计非常的先进了，在这个行李箱开口左右两侧分别有这个座椅放倒的一个这个功能，所以我现在这个时候只要把这个开关按一下，我的座椅倾倒，我就可以放入非常长的行李。如果你去这个卖场买家具，你也可以这样子就载回家了。对，这个是非常聪明的一个设计，我觉得这也是旅行车好用的地方啊。因为呢，有一些的这个行李其实很重。如果说你买了要从地上搬起来，搬到 SUV 的车上，大概要搬这么高啊？对，尤其是娇小的女生来说，会有一点麻烦。其实还真的蛮伤你的这个脊椎哦。那如果以旅行车来说，你看它的这个行李的底板，其实高度跟我们人很 match， 所以行李这样很顺手的从这个大卖场的推车这样拿过来放上去，这个高度是很顺手的一个设计。所以我觉得旅行车的好用的地方呢，就像郑杰所说的啊，它开起来
像轿车一样，它的车身重心比较低，然后呢有很不错的一个操控性，可是在后行李箱的部分却拥有像 SUV 一样的多功能多机能，甚至它的这个机能性来的我觉得比 SUV 甚至还要来的更好一点点，对，再加上整个车身呢又是这样子一个美型的设计，如果说啦你是喜欢操控的，对，热血爸爸，对，当然这一类车型我觉得会相当的适合。可是我们看到啊，就是在这个豪华品牌当中的一些旅行车的选择，除了刚才爱达帮大家介绍的这个 BMW 5的 Touring 之外呢，大家第一个会联想到的当然就是宾士的 E Estate。 那我们要问一下黄总，在 BMW E Estate 来说呢，它跟这个 BMW 5 Touring 来比较的话，它的配备是不是更加豪华呢？好，19年式的一系列的旅行车哈，我觉得还蛮有看头的。好，它有推出两个新的编程的引擎结构，一个E200，一个E300。那么以前我们都知道哈，宾士基本上不管在性能、运动上面，好像略逊于 BMW。可是我觉得它这几年在推出产品的时候，考虑到年轻化，也从它市场性看到了，它其实是真的是超越了 BMW。比方说以这个E200这个编程来讲，早期的E200马力比较小一点，这一次的E200直接飙到197匹马力，完全超越了 BMW 520的这个184匹。然后呢，它现在原厂呢进来台湾以后，这个编程E300呢，把250被人家诟病了，因为以前250出来很多这个水货呢都打它，因为水货是241匹马力，它是211匹马力。现在它出的这个E300呢，甚至于在2019的这一批呢，拉到新的引擎，拉到258匹，也就是它性能跟所有的对手来比毫不逊色。所以这是在我们看到的这个旅行车很少见它在性能上做得这么好。那另外当然就是说，现在以E300这样的旅行车，有时候我们隐隐约约还可以看到什么，看到它除了是旅行车的多功能之外，它还有一点coupé的味道。它的味道其实慢慢的会让喜欢有品味的年轻人或是多金的买主呢，他会列入很重要的考虑。那至于刚刚讲的配备呢，全面 CES 都是23匹，不管是盲点侦测，这个主动跟车，还有甚至于智能停车，另外就是这个前后的主动刹车都具备了。所以以我们来看现在推出的这个车，宾士这个车跟这个 BMW 来讲的话都相当的不错，那我觉得以E300推出来以后，在市场上应该会相当受到欢迎的。